今天是4月5号，我们准备开始上班了。今天阳光还是不错的，小北微风。然后我们这颗簪子贝是去年牛圈顶上的，铺我们家牛圈拱棚上的。现在疫情封村，也不能出去买，只能用这块来将就一下了。现在开始上第一块板。你拿样儿，不行，江南你还是得过去，要不二叔一个人按不上啊。这人少，干活是费劲呐，也请不了工人，只能是自己慢慢干了。这边还没搭边儿呢。二叔，你踩住了，加小心啊！卡着呢。哎，对，这又过来了。这边没出来，歪南这没搭边呢。 20公分了，你那边好，照这个瞅，那边出的多点儿，照那翻滚瞅，是，照底下架子。然后你那边出的多，回去点，往北去点。基本上吧，少来点行，再来点啊。底下没多少，底下现在有30公分。现在30公分啊。去个墙板。 去墙板不行，照墙板算。去墙板有25吧，22、23吧。这边3.5米的地方，我们准备用来放草，就是砸碎的草段，然后准备放到这里边，能存老多了，我觉得。之后从这个立柱往这边往北，这边要上这个簪子贝，这些正好是45米长，够用了。 这块簪子被也叫垃圾棉，这是我们去年夏天买的。去年牛圈里面太热，然后买的。这是3米宽的，买了这么一块，花了200多块钱。今年用上了。这个垃圾棉可以有效的阻挡一些热量，然后要么夏天太热了，踩板上面烤的特别热，这个库房里面待不了人啊。 给我。等一会儿，等我完事儿呢。不是，你等你这边，我先铺。对，不是，你先别整那个，你先帮我把这捋一捋，往上拽拽。我这边差不多了，应该。二叔，你看呢？问题是咋上板儿？你差不多了，头得扯着咋上板儿啊？我就说给他先点上2点呗。点上那个风一呼，它不也得呼吗？能呼啊？啥吧，给我绳压吧。拿绳能压住吗？我也不上来。
天那个你没风的上，哟，这也不着急。风太大了，这风太大了，我拽不住啊。肯定整不住。那就别整了。这野了。这是干啥呀？这海鲜说吧。拽往上拽不好拽，这往下拽，嗖一下就下来。啊，这风太大了。那也只能是先把那边不上没有板的、没有扎着背的先上上呗。上那安上那个完了，那卸不这个，一共就4块白。那就别上了。